我是谁呀、啊？嘿嘿嘿，你是不是应该跟我报？我是怪兽。谁是怪兽？谁是怪兽？亲我，我亲你，好嘞，妈妈亲你。来，小淼，爸爸亲你。爸爸想你了，快亲着爸爸，爸爸。亲一下。咦、呀，想爸爸吗？想爸爸吗？来吧，子玲，上线。哎呀，我头晕呀、啊！你为什么晕了？我走在这样的铁桥，我来到这样的公园，我享受的晕了。哇，这是我们家的鱼塘，里面有好多鱼，所以我就开心的晕了，享受的晕了，幸福的晕了，所以我就晕了。等一下，紫薇，紫薇，再等。好，紫薇，你冷静一下，紫薇，冷静一下，紫薇。太恐怖了，这个啊，太高了。这不行，这太刺激了，这个。哎，这真的是我长大以后第一次坐旋转木马。什么感觉？恐怖，恐怖，太恐怖了。这位美女，这么有缘一起坐个旋转木马、啊。我妈妈说不让我跟随便跟男孩子说话。幸福就是这么简单，坐个旋转木马就够了。不用搞那些刺激的事情。他怎么没有音乐呢？我们给他配个乐吧。配个啥？就配我们俩那天唱那个。唱着情歌，情歌的感觉，让雨水代替我亲吻你的脸。崩了，崩崩崩了。我们把那个走调的再找不回来。在这浪漫的 夜，又记错了。在这浪漫的夜，多想跟着你一起去冒险。在这浪漫的夜，这是个只属于我和爱的誓言。吃的好香呢，给你来一口好不好？还要啊，你还要啊？他吃了仨了。真的？哎呦，你去过来摸一下，你可以吗？好可爱。那就好了嘛。你说。我不黑。我不白。我不白。哈？这你是不白啊？你是不白啊？那我不对，说错了。那我这样一个吧。嗯，对，这样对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嘉倪。大家好，我是麦超。2月14日，每周四中午12点，芒果 TV《妻子的浪漫旅行》第二季《浪漫再出发》，重新领悟幸福的含义，来一场幸福的旅行。打卡浪漫图鉴，看《妻子的浪漫旅行》第二季就在芒果 TV。听我老婆的准没错，没错。什么任务？某一项高空作业。不可能。那哎，这上面没有反驳，说不可能。不可能，跳伞是不可能的，我是绝对没有可能的，绝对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跳伞。啊，行吗？潜水，没问题。你也没潜过。但我游泳好。来，你行吗？哎呀，没问题，我这耳朵有可能疼，试一下。哎呀，很有可能在水下我比你行啊。你别逞能了。啊，试一下。行。中国一个紫气球七月怎么样？难完成吗？哎，我就是有可能耳朵疼，而且这两天手指头还是疼。但是有鲨鱼，我觉得不是太靠谱。上保险了，上保险了。
我觉得你有点紧张，我给你一块巧克力饼干吧。不用不用，我有啥紧张的？我对水完全没。这么晚，水里的那些生物，你怎么那么怕水？没有什么异常反应吗？不会，没有。水里都有灯是吧？对，都有灯。那鲸鲨有多大？9点多米。所以平时游客去看这个的时候，也有人潜到里面吗？峰哥，你太逗了。哎呀。那么我们这边呢，下水前先做一个热身运动。第一步呢，先动动我们的头部运动，放松一下。你脖子行吗 ？OK， 可以吗？会觉得比较困难吗？第二步，往前压一下我们的大腿，拉一下我们的柔韧度。我没问题。第三步，扭一下我们的腰。想象一下自己是条鱼一样，然后扭起来。活动开的话，我们准备下水了。你们也没有泳帽，泳帽，卡通的那种帽子，可以卡通，可以这样，对，你比如说有，可以拿来 ，no， 不是，还有能用，我用真的，我你试，要试一下，你拿过来，我看一下，你就带，我也带一个，我陪着他就好了，我们俩都带就行了，要两个，哈哈，行的，你带这个，老公。这个太狠了，我觉得这个吧，这个就试一下。那个，哎，我什么也听不见啊。这个你试一下，这个好。这是女生的，这个是 Kitty。对。是可爱吗？小蜜蜂，蜂哥。你一下去你就把我给丢了，哼，你就走了。我等了你半天，后来我发现好像你还得适应一会儿，我说我先去来一趟吧。到了已经最深的十几米那个地方，我告诉我的那个教练说我要去找他了。我等了你半天，后来我发现好像你还得适应一会儿，我说我先去来一趟吧。等我就
在那找小黄帽呢，鹅在那儿呢。等我到了已经最深的十几米那个地方，我告诉我的那个教练说我要去找他了。只要我们抱在一起，烈焰火舌也抵不过一顿早餐的炉火，一段旅行，一路温暖的风景。